一念之間。义渠王，我何时能见我弟弟？本王改主意了，我看你们姐弟还是先别见了。啊，义渠王这是何意？等我们这桩买卖真正谈妥之后，你们姐弟再见也不迟。大王，谢大王。谈判的人已经回来了，义渠人接受了全部归乡条件。好，义渠人这次总算学乖了。那还等什么？我们可以举杯庆贺了。是。魏将軍，你姐姐很好，有空去看她一下吧。謝大王。让我们一起敬秦王！敬秦王！敬秦王！干！干！来，大家再敬秦王一个！敬秦王！草原上的酒果然不一般，寡人喜歡。芈月公主，这草原上的酒，秦王說了很不一般，難道你不想嘗一口？芈月敬義渠王。請。芈月公主，你果然是女中豪傑啊！秦王，剛才你說這草原上的酒很不一般，其實啊，我這草原上的女人也很不一般，不知秦王你是否喜歡啊？女子賜酒，又不是酒，要看個人的口味。寡人就喜歡芈月這種口味。不知義渠君的草原上有沒有同樣的女子？世上誰人能有像秦王一樣的好福氣啊？好，為好福氣，乾杯！乾杯！魏冉将軍好酒呀！乾！大王恕罪，芈月約了魏冉弟弟相見，去就來。去吧。為了大秦和義渠的盟約，義渠君來，我們再乾一杯。好，請。姐姐，來，快起來。姐姐，這幾年東征西討，也沒什麼時間跟姐姐相處。皮將軍，近來可好？啊，姐姐還拿我打趣。姐姐這是高興。我已經有一大塊封地了，所以以後不管姐姐有何事，小冉都能為姐姐遮風擋雨了。小冉長大了，也懂事了。噓！什麼人？出來！怎麼了？站住！姐姐，
你是？姐姐，你是小狼？你还治疗我？你真的是小狼？你都长这么大了。你干什么？姐姐，他是谁？他是小狼，是我弟弟。弟弟。姐姐，我不喜欢他。好了，来，你们都是我的好弟弟，我们找地方说说话。姐姐，以前可从来没听你说过，你还有这么个弟弟。他是小狼，是我在义渠时认养的弟弟。哦，那也就是说，他并不真的是你的弟弟。你才不是弟弟！多个弟弟有多好，小冉也多个兄弟。我当时以为可能会死在义渠。小冉，我想你，像魁姑，像荣帝。小狼的年纪比你还小，他也是孤苦无依。看到了他，我就像看到了你们似的。离開義渠時，我自身難保。小狼是和狼一起生活過的孩子，也姓魏訓，剛剛開始學畫。義渠人不肯讓我帶上他。後來我也曾請求大王派人去義渠接他回秦國，義渠人又不肯把他還我。真沒想到我們能夠在這兒團聚，這義渠王還算是講信用的。是義渠君。義渠王，義渠君，義渠王，你好了好了，別爭了。小狼，你這麼維護義渠王，看來他待你不錯。是不錯，瘦的皮包骨，看來是沒吃過飽飯吧？你倒是肥頭大耳的，真是長得肥的狼，是吃不到肉的。狼，小狼，笑死我！就你這種皮包骨的狼，我赤手空拳打你3個！來啊，來呀，來！哎，你們這是要幹什麼？來啊！別打了，住手！別打了！